有的人问我能不能不花钱系统学习操作大师，我的答案是能。主页已经系统性更新了酷家乐教学第5渲染器系统教程，有空就花点时间学习吧，提升一下自己的能力。今天又要新学 SU 的圆弧工具，今天要讲的是圆弧工具。圆弧工具的快捷键是 A， 常用于倒角。需要这个课件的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点击快捷键 A。会出现我们的画笔，我们一个点到另一个点去拉伸，它会出现一个圆弧。我们可以输入它的弧长，比如说我们输入一个2米，回车，它就会出现一个弧长。现在用这个圆弧工具用到最多的地方是，我这边做一下示范，比如说我们去做一个倒角，先画一个长方体，我们按快捷键 A， 选择一条线，再选择一条线，我们这个时候就会出现这个圆弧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去做一个倒角，按快捷键 P。往下去推拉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做出了一个倒角。比如说我们要精确的去倒角，我们先去画一个参考线，我们要画一个10公分的一个倒角，输入100毫米，然后按快捷键 A。这个时候我们就精确的去做了倒角，我们去按快捷键 P， 这个时候就倒角就出来了。所以后期的话，我们这个圆弧工具运用的地方是比较多的，这个工具的话要去认真的去练习。好，咱们这节课就到这里，点赞关注，手留余香，咱们下节课再见，同学们。